手机摔破时你一定伤心与阿杂，但在维修前，有些事情你一定要先知道。维修手机，你可以选择一般坊间的维修站，或是有原厂授权的维修中心帮你修复手机。坊间的维修站更换的料件大多是属于翻修品或是再制的加工品，维修上就只有帮您的手机更换破损的部分，让您的手机可以继续堪用，但在维修过后，品质与耐用度上远远不及原厂授权的维修中心。授权维修中心使用原厂出厂料件，品质由原厂出厂把关，而且原厂维修有一定的标准制程。以 SSC Phone 3 Zoom 萤幕维修为例，由具有原厂认证技术的工程师为您检修您手机，在开始维修就先进行完整的故障检查，更换新的原厂萤幕料件前必须先换上新的气密防水胶材。手机进行组装时，必须使用专属贴合工具，在标准低温度与压力下完美贴合萤幕。全机组装后，必须再经由原厂的功能检测软体测试所有的功能，如 Wi-Fi、通话、相机与触控校准等等，经过一连串高标准工序的全机检查与校验，就是要确保所有的功能皆如出产时的状态一样稳定。现在知道为什么原厂就是品质保证了吧？现在透过以下连结联系我们，还享有维修的优惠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小铃铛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